如何一分钟制作这种水果融化效果？开始之前，我们先介绍一下要准备的素材：一张抠好的番茄图片，一张白底的水花图片。准备好以后，我们先关闭素材显示，方便调整背景图层。在工具栏选择渐变工具，然后在工具栏属性中选择经典渐变，颜色选择和番茄相近的浅色系。渐变方式选择镜像渐变，选好以后，在图片中心位置向画布的一角拉一个渐变，拉好以后，我们的背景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显示番茄图层，可以使用移动工具稍微移动一下位置，然后打开显示水花图层，按住 Ctrl 键点击图层缩略图，选中图层，然后 Ctrl 加 I 反向， Ctrl 加 C 复制一下，为图层添加一个蒙版，然后按住 Alt 键点击进入蒙版，使用快捷键 Ctrl 谁福特加 V 原位复制一下，复制好以后返回图层， Ctrl 加 T 自由变换旋转一下水花，在右键选择变形，调整一下水花和水果边缘的贴合度，调整好以后使用吸管工具将前景色修改为和水果一样的颜色，修改好以后使用快捷键 Alt 加 Delete 填充前景色，填充以后如果觉得颜色太淡可以 Ctrl 加 J 复制一层，复制好以后选中复制的图层， Ctrl 加 E 合并一下，合并以后先选择水果图层，为它添加一个图层蒙版，然后使用画笔工具将多余的部分擦掉，擦好以后再为水花图层添加一个蒙版，同样用画笔工具擦除多余的部分，擦好以后效果就完成了。我们可以再添加一些文字装饰点缀画面，